大家好，我是吴秋风，我今天为大家带来巴哈姆特。上一次在这个，不是小萝莉家哦，是大婶家。上一次我在这个大婶家那个搜刮完了，那我们就出去吧。学会急速行走之后，要先适应一下走路的速度了。最右边的房间是不是这一间啊？不是这里面好多不是小朋友，好多大叔啊。我老公每天都说自己跟天一样高，却窝在家里不工作，真是的啊！你不知道他是 SOHO 族哦，窝在家里就可以工作。我们矮人族虽矮，但志气跟天一样高，所以我们制造业才会如此发达。可是你不出去工作，怎么会这样？你老婆都在抱怨你通血丸又卡巴镜头通血丸，来看一下铜钥匙10把你家是打钥匙的铜钥匙10把看一下这一间应该就是那个吧，造船厂。先搜刮一下，搜刮，为什么获得萨克奇卷轴萨克奇卷轴5000块的卷轴请问你是造船师傅吗？是，我就是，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天哪，矮人族长得都跟小孩子一样，我以为造船师傅会是满脸胡须的矮矿工矮人矿工要不要偷金矿啊？因为我有事必须去 ACG 山脉，因此想向你借一艘船，但听说船都被破坏掉了，而在造船上遇到问题，所以来解决一下，看是否能帮上忙的地方。看到那些船被破坏，我就心痛了。那些都是我一手打造出来的心血，竟然在一夜就被全部破坏掉了，还被偷走一艘。我现在想再造一艘，却缺乏木材缺乏木材，我一路上走过来，看到很多树林，那些树木不能用吗？我所制造的船是靠马达驱动的，所以船身必须挑坚硬的桃木才行，否则船身会受不住马达推力而爆裂而死。那哪里有桃木呢？我们上方就有一大片桃木林，但是自从船被破坏后，那些桃木全都变成桃木精了，不但会移动，还会攻击。我们原本矮人族就不擅长战斗，更何况那些桃木精桃木精又刚好是在破坏船之后，这难道又是变态所做的？那制造一艘船需要多少的桃木呢？如果你要制造一艘船，只需要10根桃木即可。那我马上就去砍桃木。砍桃木，你别说笑了，你怎么可能打赢那些可恶的桃木精呢？他们还会放魔法放心，交给我吧。真的还假的？虽然你看起来挺有自信的，但是你还是要小心一点，别小看那些桃木精了。走，要木材，要去打桃木精。走，打桃木精。这里有那个还有家好大这是谁家怎么那么大先看看，先搜索一下。这么大都没东西空有巨大的灵魂没有任何东西。好久没有人来开拓谷了。你好，我叫做萨克奇，不是萨克奇我叫做克利尔。萨克奇是那个城市的名字。听说你们的船都被破坏掉了，是啊？对说到这个就有气，船是我们生活的工具现在没有船，我们都没办法生活，真是伤脑筋。不要担心，我会替你们想办法的。我现在就去船匠那边找船匠，要帮我们想办法。真是奇怪的人类真是奇怪的人类。这么鸡婆的人类我还是第一次见到，不过我喜欢。他还讲我坏话，没关系，我喜欢。还有，你是跟谁住双人床双人枕头这里双人床，我可以睡吗？不行，可恶，都不能睡。不晓得双人床要干嘛？好啦，走，这里没路了。这里有存档点这里有人上面是通往狼屋林，但是桃木都变成树精了，所以现在禁止上去我才不管你嘞，我是勇者存档先存档，好，存完了。上面是通往我就是要上去砍桃木，造船师傅用的。你行吗？那些桃木可是很厉害的你放心吧，我更厉害。根据造船师傅所说的，那这些桃木精会自己移动，
而周围的普通树又只是树木而已，看来只好多绕绕，看能不能遇到桃木精了。我就是为了桃木精而来，哎，怎么又出来了？我就是为了桃木精而来啊！桃木精，桃木精，桃木精呢？哦，金宝箱吗？金宝箱哎，金宝箱没有钥匙，可恶，没有金宝箱的钥匙。哦，这是什么？这就是桃木精吗？战斗，这是桃木精吗？打看看。哎呦，桃木好像有比较强哎。哎呦，技能智慧树，好像真的变强了。有强的 feel 哦。桃木精真的比较强哎。有战斗的必要了哦，真的哎，桃木精比较强哎。桃木树干入手。哦，这就是桃木精哦。龙石技，桃木精。哦，这个桃木很强哎，我个人觉得很强啊。桃木精，战斗。哟，桃木精好像很强哎。技能，火爆术。呦，好像很强哎，真的。技能。魔法反射，技能，打一根就这么强哦！哎，好像变弱了。桃木树干落手42级、43级哦，哎，好强哦！我觉得他有超强的。先用一下那个好了，哎，祝福药水。啾。我现在禁止打他，让他打出藤鞭，对不对？那藤鞭技术好强哦。对啊。想不到如此之强啊！战斗。哦，赢了！哦，有吸到，特别爬起来吸到了。3000呢，打一只就3000呢，一只3000。给你喝中瓶药水。好强哦，我觉得真的好强哎。所以要在这边绕圈圈打桃木，打桃木。桃木来啊，桃木。他真的超强的。冰柱树领悟，先去睡觉。超强的哎！冰柱树随时就让我死了。再来睡觉啊！我又来睡觉了。要打地铺哦，住宿。早安啊，不好意思啊，睡地板，欢迎下次再来。哎，又睡地板了啦。走，我应该练够了吧？应该拿到够多的桃木了吧？看一下哦。来跟你讲话。来，你真的找到桃木了，你真厉害！想不到你真的找到10根桃木，没什么，这样一来就可以造一艘船了。接下来看我的，不过造船休息需要几天，这段期间你就在村里休息一下吧，我会召集村民一起来帮忙造船的，那就麻烦你了。他要走了。虽然他现在可以造一艘船给我，可是以后呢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我还是多去帮他砍一些桃木好了。闲着也是闲着，好啊，走啊，先存档。物品，存档。存档，按存档才对。多去砍一些桃木，他叫我多去砍一些桃木，请自己小心。多去砍一些桃木，要砍多少桃木？不知道多去砍一些，这什么意思？就在这边走好了，这样走，就在开过的铜宝箱这边走。多去砍一些桃木，那要砍多少个？
也不说，克利尔，你到底想砍多少个？讯息机又传来消息了。克里尔先生你好，现在第24名的选手向你挑战，请你以1星期实际时间3小时来格斗场接受挑战。又有人找我挑战了，24名找我挑战呢，有你的。那我还可以在这边练吗？有趣。入手，我看一下我打了多少只咯，打了50个。先去睡觉，再来打，睡觉再来打，先去睡觉。一路打，没日没夜的打，这样。打到50个了。人类啊，要打地图哦，住宿。早安啊，不好意思让我睡地板。没日没夜的打，也没有来睡觉。第一次睡觉，他到底在哪里坐船呢？好好奇哦。你到底在哪里坐船？船在哪里？没有啊。都没有。我垮掉。来。喂，继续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感觉很刺激耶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攻击！死掉了！技能遗忘，先遗忘一下技能。魔法反射，太恐怖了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怎么会忽然冒出这种东西？物品，复活，技能，要死了！我还来不及放全体再生术哎，怎么会这样？物品再用一次。最后一关了，死掉也没办法了。技能，强力再生，一次就一只哎，好恐怖哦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太夸张了！技能，强力再生术，救不活了，2只宠物救不活了！技能，攻击。太强了吧！喂，超强的啊！超大瓶口水呀，挡下来了！肉身抵挡，好恐怖哦！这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会忽然遇到这种东西？剧毒！现在只有我克利尔独自撑着，我的宠物们都死了，还再生呢！他快死了是不是？所以要再生，快点，趁现在追击！我刚才把他的再生都打掉了，呀，赢了！1万点入手，赞！55级了，
哦，这个树妖到底是打哪来的啊？咦，这里的桃木精都变成普通的桃木了，不再乱跑，难道是因为这棵怪树的关系吗？算了，这样也好，以后矮人族就可以上来伐木了。不知不觉就过了好几天，回去看看船做好了没？哦，我中毒了，物品解毒，解毒剂，不要了，直接在这边睡觉好了。技能，搭帐篷，是的，直接在这边睡觉。哦，忽然遇到一颗爆强的，不是说不会有了吗？怎么还是遇到了？哎，不是说变回普通桃木了？还是打下去不会掉桃木了？这么恐怖哦，好夸张哦！那个是什么？树妖王吗？有枭雄哎，超强的！哦，一击就秒杀我的宠物哎！我宠物完全抵挡不住他们的攻击。哦，好强好强，好强好强，太强了太强了！哎，还是入手了哎！我看就在这里面。不晓得为什么在这里面，哎，他叫我回去我就回去吧。啊，我打完了，打完了。看不知道船做好了没有，先存档。哦，枭雄啊，储存储存储存。哦，好了好了，我们干掉桃木精了啦。我们先回那个萨克奇好了。物品，技能，物品，使用萨克奇卷轴。哦，我回到萨克奇前面呢。萨克奇卷轴好强哦。我们来跟那个24名不知死活的24名来挑战一下啦。啊，不知死活的24名，东边选手休息区，我来找你挑战了。不知死活的24名，我来了。你不知道我刚才都在跟桃木精对战吗？好了啦，各位观众，24名要挑战他20名要挑战。开始啊，开始啊！24名，哎呦，娃娃国娃娃兵，那是这个吗？娃娃国的娃娃兵吗？感觉好像没有很强啊，这么弱小也敢来找我挑战？呦呦，好像真有2把刷子哦！哎，死了！娃娃国娃娃兵，好啦，我赢了啦！哎，莫名其妙把我招回来。卫冕奖金，拿到1万多块，不是啊，9000多，快1万，好啊，我走了啦。既然都回来了，我就去学一下那个3段攻击，看有没有3段攻击可以学。那学完之后，我们就结束今天的实况吧。今天练超多攻的啦，练超多攻的。3段攻击，我是来学3段攻击的。3段攻击。53，哦，学会3次攻击 ，yes， 啊，3次攻击哎，看一下哦，下一次是什么？4次攻击要76，我还有多少经验值？我还有好多哦。好多哦！技能、装备，开启3次攻击。那2次攻击可以关闭了吗？开启2次攻击。技能，关闭2次攻击。它这个3次攻击不能联合2次攻击一起用吧？2个只能开1个而已。3次攻击开启，我学会3次攻击了，太棒了！3次攻击，那把这个再拿来学这个冒险者技能，提升冒险者技能。97、98、99，学会瞬间移动。瞬间移动是什么？你已经到达冒险者系列，我已经没什么好教你的了。老头，不是，这个人没什么好教我。瞬间移动，瞬间移动是什么东西？移动到去过的矮人村，瞬间移动回矮人村，酷毙了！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